剧装 ETAG 风波越演越烈，今天北中南都有网友串联全民退租 ETAG 的活动，甚至呢发起拒绝到远东集团相关企业来消费。而交通部也已经做成决议，高工局长曾大人因为计程收费督导不周，即申诫两次。只有扣款，只有扣款，没有距离，没有距离。在人来人往的西门町捷运站前高呼口号，还演出行动剧，讽刺远东集团董事长徐旭东掏光用路人的口袋，引起用路人群起抗议，希望借此呼吁民众一起拒装 ETAG。我们是希望大家除了拒绝装 ETAG， 还要顺便拒绝消费远东集团产品，那包括不要去原白，不要去爱买。抗议队伍也沿路发放巨装 ETAG 贴纸，甚至贴上远东百货的橱窗。台中也有设计师连夜设计出反远通的停车卡跟贴纸，不到两天就被索取10000多张。而针对各地陆续传出的抗议，远通电收表示会增加服务专线，请听用路人的声音。而交通部也做出决定，要记高速公路局长曾大人两支申诫。这件事情确实没做到位，我们做得不好了，然后让社会产生很多的这个不信任啊，这个我应该要负责了，所以上级机关长官对我的处分我都接受。曾大人表示，除了将自我警惕接受处分之后，还是会继续监督远通电收，继续加强服务，并全面稽核远通的资讯安全及扣款准确度，农历年前将会对外公布结果。记者台北台中综合报道。